大家好，我是赵佑。我上次参加完 High Rocks 的 BFT 之后，今天终于要来参加正式比赛了。那这是我今天的 partner 拳击小潘。哎，我是拳击小潘。那我们现在人在南港展览馆的一馆四楼这边的场地，哇，现在看起来真的超大。那待会在这边我们就要进行跑步八公里以及八个运动项目的竞赛。我刚刚在外面还听到有人在分享说，他是自己这样子测试，大概一个小时左右就要完成。一个小时，你有跑过自己跑过全程吗？没有，我只有参加过 PFT， 就只有一公里，然后很像四五个项目而已。对对，所以我们应该都算来裸考的、哦。对对对对，那今天我们就加油了。对，加油啊！好，待会见，待会见。我觉得应该会蛮好玩的啦，最主要是因为这次我跟小潘一起，不是一个人自己硬干的感觉。会让我比较有那种安全感，有队友的感觉，也有队友的感觉，我觉得很好。那好在这次是可以接力，就一个人只要累了，另外一个人就补上，所以就不会一个人就是做到底。所以他是用晶片看时间的，对，就是跑步，主要是看跑步。哦，所以基本上跟马拉松的逻辑类似。对对对，然后每一关都会有裁判去判断你动作标不标准。比如说波比跳，如果你的胸口没有碰到地上，那就会是，算是失误。No lift。哎，对。然后如果比如说负重行走，你那个东西掉下去的话，它好像会扣30秒，加30秒。你如果掉第二次，你就失格了。所以其实蛮严格的哦。失格？失格，你就 out 了哦。哦。对，所以真的要很小心。等一下，我要用我的汗水攻击，去黏别人。没错。你知道他打拳是打那个？啊、真的、喔，他没往那边喷过去哦、喔，太扯太扯。小潘感觉很嗨，他很嗨哦、喔，他很嗨。他说他不会紧张，我吃超多咖啡因的，我吃大概4倍吧。哎、欸，为什么刚开始啊？2 minutes to go until the next wave, and in the first wave, the men's doubles leaders have just pulled into the sled pool.
Let's challenge.正在进行在我们的第三个区域是我们的拉丁雪橇车的挑战。每位队员现在进到现场部分以后，再有双边的部分的绳子可以去做拉行。那我们这边由我们的裁判告诉你如何去做进行，但希望你们在这过程当中可以发挥你们最大的挑战，最快速度完成本次的拉行，陪着伙伴一起进行正式的挑战。Let's go, Gandhi! Never stop! Just sweat and go 100%! 运动员呢？他不知道什么名字，你就要大声叫出来好不好？ OK, 加油！加油了，每位运动员，阿叔加油！Many of the men's doubles are running too many laps. Please remember to run in on the third time. Run in on the third time. 好了，那运动员要注意了，我们必须在过程当中不要跑对我们的圈子。可能是你们的最后一集了。你们说最后一集，小他快受不了。你们真的想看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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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看想要去韩国参加我们第二场比赛。好，帮你们最后一段啊！好，后方再让休息一下。这样休。快点。跟上，跟上。好，我们的每一个人都在正常，也看到我们的中间的非常多的受伤。被撞，被撞，被撞。
抽筋了，行不行？我快抽筋了。评论员加油了，还有非常多人现在听到我们的要求的禁区。Congratulations, the score is 1:10:15.6. Come on, come on! 来了，来了，来了！来了！Let's go, let's go！ 你家这玩的好久了。对呀，我看到他玩的那里好听。I want you guys to shout in the middle here in LA. Let me hear you.这边所有中职间的所有运动员们，无论在哪一个场上的运动员，都需要你们加油欢呼，为他们尖叫打气。I'm from Japan. Thank you. You guys are making a good score. The world of the full of men doubles.
we have the first man across the line of the title, 1 hour, back on to win the men's doubles.真的很累，但是真的很过瘾。我刚刚做分腿蹲那一段差点抽筋呢，我也差点抽筋。这那一段真的太地狱了，分腿蹲还有波比跳最累，波比跳真的也很累。你趴下去，它会一瞬间好像就被黏在地上的感觉，哇，真的很累。到后来有一点就会自动的跑，对对对，根本没办法思考了。我现在也没什么思考。对啊，哇，那我们应该在中间偏后。对啊，对，我们待会录结论。可以可以可以。现在太狼狈了，你要换个新衣。太喘太喘，终于跑完了。老班，你觉得怎么样？我快累死了，快累死了。到后来我其实就没什么意思了，真的，就是没有办法思考了。不过真的是蛮好玩的，我觉得就是第一次参加这个比赛，双人接力比较适合这种像我们这种初学者。不然很多关卡其实到一半真的会很想要放弃。原本我跟小潘觉得说我们体能已经自诩为大概 PR 90 95 PR 我们体能在 全台湾人里面应该有90吧。对对对 对，但是没想到今天来都是国外的精英啊。对，今天来的应该都是台湾 PR 90的来的，然后我们在这 PR 90可能算9192，所以又变成垫底的。对对对对对，哇，像我们刚刚看的那个第一、第二名都是国外的，一个香港的嘛，对 对，还有什么意大利的啦，哇操，他们来给我们降维打击。对对对对，哇，天哪！但我觉得最难的还是最后一关呢，就是那个推墙球，因为那个裁判真的抓得很严。那个墙球，我觉得到后来我就觉得好累好累好累，真的是太累了，而且他要很要求你蹲低，以及你要丢到那个目标的那个区块。对，不然的话就是 no reps。对，我觉得我们好像多丢了几十球。对，真的是，好像白白多丢了几十球。对对对。然后真的是好险有小潘在旁边带领着我，就是一直提醒我要呼吸，或者是再提醒我再一圈。我觉得有这种伙伴互相激励的方式，真的是很好。我觉得整体来讲真的是很好玩。我跑完之后就是觉得好像放下一块石头的感觉。过程中真的很痛苦，真的是。我觉得这个比起单纯跑步还蛮有趣的啦。对 对，就是有关卡有关卡这样去做。其实来参加的人都蛮强的，我看到很多女生都跑得比我们快。对对，真的是。那个时候心中想，靠腰，怎么这个女的跑得还比我快？不知道她们平常怎么练的，真的很强。真的真的，刚刚有听到他们好像大部分人都是练 CrossFit， 真的哦。对对对，所以来这边算是降维打击啦。哦，原来如此啊。对，因为他们平常 CrossFit 的那种都要拿杠铃啊，或是什么单杠，像这种的话，可能对他们来讲还比较简单。哦，但这个的话就比较适合像我们这种第一次接触，第一次接触蛮适合来这种东西测一下自己的体力。对，我觉得是蛮好的，有机会的话。你还会想要再参加第二次吗？有，下一次来我一定要好好先练一下。对对，真的要练一下。我最近我只有练那个 PFB， 就我看你之前一片。对对对，跑完的感觉很好啦。但过程真的是不轻松啊。OK， 那今天呢是我们来参加 High Watts 的比赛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请帮我分享、按赞、订阅哦。我们就下次见，拜拜，拜拜。